巩俐这种顶级演员来说，什么事儿能够同时恶心他2回呢？金马奖真是有两下子啊！巩俐，你不上来跟我搬吗？我想你宁愿跟那个同志们坐在一起，是不是？很多人都知道啊，这2018年金马奖巩俐拒绝颁奖这件事儿，但是很少有人知道，这其实啊是一场跨越了半个甲子的宿命清算。巩俐这辈子被同一个地方恶心了2次，这第一次呢，她是无力反抗的被嫌弃者，而这第2次啊，她是那个制定规则的审判者。这故事呢，要回溯到1991年啊，那个港片最癫狂也是最混乱的黄金年代。当时的鬼才导演王静拉来了正当红的星爷周星驰啊，准备拍这个《赌侠2》，女主角呢定的是刚凭红高粱在国际上崭露头角的巩俐。这本该是一次强强联合的商业大片，可是啊，当时的弯弯制片人呢，直接给王晶甩了一句狠话：有巩俐啊，你再弯弯你就别想上。理由呢是冠冕堂皇，说什么政治限制啊，其实就是一种莫名其妙的傲慢与恐惧。他们怕巩俐的魅力太强了，怕内地的演员抢了风头，这可把王晶给难坏了呀。一边是必须要用的巩俐，一边呢是不能得罪的弯弯票仓。于是呢，电影史上最荒诞的一幕就出现了，王晶决定一菜两吃。他找来了当时弯弯的玉女掌门人方季韦啊，让他呢和这个巩俐同时饰演一个角色。拍摄现场呢，周星驰就像个精神分裂患者一样啊，同样的一场戏呢，他得演2遍，先对巩俐喊一遍台词啊，这转头呢再给那个方季韦去演一遍。最后呢，这部电影发行了2个版本，这一个女主角呢是这个巩俐，而在弯弯上映的特供版呢，女主角换成了方季韦。巩俐经过这次事之后呢，也是看清了这些商人的嘴脸啊，于是呢转身离开了这个名利场，一头扎进了黄土高坡和深宅大院，去拍那些个根本不挣钱的文艺片。正是这次转身，让巩俐完成了从明星到演员再到巩皇的飞升。他接连呢交出了2部作品啊，《大红灯笼高高挂》和这个《秋菊打官司》。这2部电影展现了巩俐恐怖的表演跨度。在《大红灯笼高高挂》里呢，她是宋濂，一个受过新思潮洗礼、读过大学的女学生，她有知识有心气，却因为父亲去世家道中落啊，被迫嫁入了陈府，做了4姨太。一个本该走向广阔天地的现代女性，被硬生生塞进了那个充满了腐朽气息、如同棺材一样的深宅大院。她不仅要面对封建礼教的吃人，还要被迫参与那场为了争夺点灯权、点菜权的低级雌竞中。巩俐啊，在片中的表演是收着的啊，是压抑的。她眼神里最初的那种清高和倔强，在一次次算计和背叛中一点点的熄灭，最后变成了一口枯井。她穿的光鲜亮丽，像是一个精致的玩偶，灵魂呢却被那个挂满红灯笼的院子一点点的嚼碎了。然而呢，在秋菊打官司里啊，巩俐摇身一变，变成了那个挺着大肚子、穿着红绿大花袄的陕北农妇秋菊。如果说宋濂呢是清醒的沉沦，那么秋菊呢就是蒙昧的觉醒。秋菊没文化不识字啊，甚至是有点认死理。那她身上呢有着宋濂所没有的原始的生命力。村长贴了他男人的要害，他不要钱啊，也不要赔偿，他就要一个说法。为了这个说法，他拖着笨重的运身，在冰天雪地里一级一级的往上告，从乡里告到县里，从县里告到市里。他在寒风中吸溜着面条，那张被冻得红扑扑啊，充满粗糙质感的脸，哪里还有半点明星的影子？当年拍摄的时候啊，因为采用了这个偷拍的手法，巩俐混在真正的村民堆里啊，竟然没有一个人认出他就是那个大明星，这才是真正的巨抛脸。宋濂呢是旧时代高知女性的悲歌，她看透了一切却无力反抗。秋菊呢是新时代底层女性的赞歌，她不懂大道理啊，却敢于挑战权威，一静一动，一雅一俗。巩俐呢用这2个完全极端的角色拿下了威尼斯影后，拿下了金鸡百花，成了西方世界眼中东方电影的代名词。当巩俐在国际红毯上大杀四方，穿着白衬衫在戛纳海滩上惊艳世界的时候呢，当年那个费尽了心思想要封杀他的圈子又在干什么呢？他们在日渐式微，在吃老本。时间呢回到2018年啊，这是巩俐第2次被恶心的时刻。那年的金马奖，这李安导演啊，为了挽救日薄西山这个颁奖礼啊，费尽了面子，好不容易啊请来了巩俐担任这个评审团的主席。这本该是一次世纪大和解，是那个圈子向巩俐递出的橄榄枝，承认他无可撼动的江湖地位。巩俐呢也是给足了面子，认真看片，公正评审。可是在颁奖典礼当晚呢，一个纪录片导演在获奖感言中公然发表了极其不当的言论，直接挑战了底线。在那一瞬间啊，坐在台下的巩俐呢，脸上的笑容消失了啊，她没有愤怒离席，也没有当场发飙，她只是静静的坐在那里，用一种睥睨天下的眼神看着台上的闹剧。那一刻呀，1991年和2018年在时空中完成了重叠。当年呢，你们因为狭隘和傲慢啊，不让我上大荧幕；如今呢，因为你们的无知和冒犯，我不屑于上你们颁奖台。这不仅仅是脾气，这是底气。巩俐的这段复仇呢，本质上是中国电影实力版图的变迁的缩影。1991年啊，港台资本呢握着绝对的话语权，内地演员哪怕演技再好啊，也往往处于被选择、被审视，甚至是被排挤的弱势地位。那时候的巩俐啊，虽然说才华横溢，但也只能是任由资方摆布啊，甚至是被替换。但是27年之后，攻守之势异也啊，巩俐早已不需要任何奖项来证明自己，反而是金马奖需要巩俐这个名字来贴金。她的拒绝呢，不仅仅是个人的愤怒，更是一种文化自信的碾压。巩俐之所
所以能够成为狗皇啊，不是因为他的演技啊，更是因为他那份从骨子里透出来的拎得清。他知道什么是戏里的说法，也知道什么是戏外的底线。而那些曾试图去遮挡光芒的跳梁小丑呢，终将在历史的洪流中被彻底遗忘。